现在 KD 人形美术馆有论坛哦，论坛连结就在 KD 人形美术馆的官方网站，也可以直接搜寻 KD 论坛关键字，就可以分享与发现更多的详细娃娃资讯。除此之外，我们还有会员系统，加入 KD 会员就可以立即领取3000元的折扣金哦，累积消费还可以省更多，赶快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 询问哦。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郭大，欢迎收看今天 KD 人形美术馆的节目。今天邀请阿秋一起来跟大家宣布一个重磅消息哦。我们看到仙纳信只要出新的机型，对，它就会做早鸟优惠的折扣，比如说T 系列出某一款，或者是战斗机出某一款，但是就是限定，就是在这个新款的早鸟优惠。对，但是这是仙纳信6周年来喽。对，没错。这6周年的活动可就厉害了，就是无差别的全面9折。没错。哇，这个全面9折真的是太厉害了。那这个除了全面9折之外，因为 T 系列已经是顶配了嘛，没错，所以就没有再送其他东西。但是战斗机的话，这个送的东西就让阿秋来做说明喽。对，战斗机本次活动呢，它所有的都会送，比如说气体下体、极软浪臀、手指骨、硬手、软下体、软大腿、软臀，是，然后无钉站立和耸肩。通通都是配送的，这些配送价值18500哦。除了9折以外，还有这些价值18500的选配。都送给这一次的活动的消费者，没错，全部送。哇，太厉害了！那除此之外，还会送一个小礼物，是不是？没错，没错。哎呦，是6周年的小礼物。6周年的小礼物。那这是6周年仙纳信的主题是什么？他们的主题是岁月纯真，匠心至美。比仿真更仿真，比有远更有远。每次听到诗歌他写出来的文案感觉就是有一种诗意。对。那这一次仙纳信在广州展你摆出这个敦煌壁画的这个阵容就感觉到哇，这个是充满了文化底蕴。没错，没错。所以这个诗歌就是真的是感觉这是读书人的情怀啊。好，那我们就继续说下去。这是除了仙纳信会送小礼物，除了9折，除了战斗机 S 系列会送选配以外，还有 KD 会员的优惠哦。没错，这是只要你加入我们 KD 人形美术馆的会员，我们就送3000块的额外的购物金。没错，哇，这是3000块额外的购物金。如果你刚好是这个月生日，再加送1000块，哇，这个是真的是我们的会员计划已经启动了哈。那这个会员计划主要还是要回馈给这个广大的消费者啦。主要是现在加入会员的话，会员的优惠券是可以和本次活动累积使用的。累积使用太厉害了！而且我们不只是送这个优惠券生日券除此之外，我们还可以累积消费，会送点数。没错。所以你只要本次消费了之后，你就会得到点数。点数你下一次买娃娃还可以使用。没错。而且我跟你讲，我们会员还有分等级哦。对，没错。这个会员等级就麻烦阿秋来说明一下啦。我们是只要你加入就是普卡会员，然后普卡会员的3000块钱呢，凡是购买148公分以上的娃娃都是可以使用的。当然包含了148公分的娃。对。然后接下来就是金卡，金卡你只要消费满88000就可以永久享98折优惠。98折，不管有没有活动，不管有没有活动，就是98折。对，哇！金卡之后就是白金卡，白金卡需要消费满16万，16万之后它就永久享96折。96折。对，然后优惠券也可以搭配活动使用这些。对，然后到接下来就是钻石卡，钻石卡呢是消费满23万。对。另永久享93折。就是2只 T 系列就有这个钻石卡啦。对。哇，93折最厉害的是黑卡。然后黑卡消费满55万呢，永久享9折。9折，终身9折。终身9折。哇，太厉害了，太厉害了！并且它可以就是通过我们专业评估之后，可以预约上门免费维修1次。除了这次仙纳信送的这个小礼物以外，这次我们 KD 还加码。对。我们 KD 也会送一份小礼物哦。哇，我跟你讲 ，KD 人形美术馆真的就是
阵容坚强。没错，我们光是就是服务娃友的正职员工就已经有7位喽。对，就是不管是客服，不管是维修，不管是配送，所以是买娃娃想要有更好的保障，买到最优惠，就是找我们 KD 人形美术馆就没有错啦。好，另外除此之外，就是我们的会员机制，也是非常的完整啊，包含我们的官网、客服系统追踪，其实我们真的都是非常用心的在服务客人哦。所以真的就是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因为我们投入了这么多心力。其实就是要把最好的产品能够送到你的手上，除了9折以外，全面9折以外，没错，新大信送小礼物，KD 送小礼物，KD 还有3000元的会员购物金，对，还有如果你生日再送1000块，然后而且 S 系列还送价值18500的选配，都是免费的哦。所以我跟你讲，这一次不买实在是太可惜了，大家赶快把握机会，在3月28以前赶快下单哦！我们在线上等你哦，拜拜，拜拜。我们是 KD 人形美术馆矽胶娃娃的第一品牌，不止国内外媒体争相报道，还是众多玩家一致肯定，我们的开箱频道已经超过500万次观看。全台湾北中南都有据点可以为你服务哦。不止这样，我们还有专属的娃娃修复医院以及娃娃脸妆创作，多次举办娃娃外拍活动。所以想要了解娃娃，想要购买娃娃，找我们就对了。有专业的客服手把手带你入门，还有我们都是亲自送货到府的哦。买娃娃再也不用担心受骗，安全有保障。看得到摸得到，所见即所得，赶快联系我们的官方客服，漂亮的娃娃就等你来预约鉴赏哦。